唱说天下就给大伙儿来盘点一下。做個真的漢子，擔起苦痛更失意，投入要我願意，全力幹要幹的事。誰用敵意扮誠意，行動算了，不必多砌詞。迷人是這份情意，誰沒有傷心往事？做個真的漢子，人終歸總要死一次，無謂要我說道理，豪傑也許本瘋子。紅做個血色啱意，願同世間闖一次，強要靠我兩手創動人故事，成敗也不再猶豫，用我。哎呦，这个真是感觉太好了！今儿的唱说歌曲就是林子祥的经典歌曲《真的汉子》。据说这首歌呢是出了名的考试歌曲，一般在音乐学院的唱功考试上，如果能成功演唱这首歌，保证是当场录取啊。这首歌是挺难唱的，我刚才听他唱歌就觉得他是天生有一副极具冲击力跟爆破力的嗓音。那真得冲一点，真上不去啊。而且这次广州演唱会上，林子祥还有一些特别的环节去缅怀张国荣、梅艳芳、罗文、陈百强这些已故友人。真的希望他能够在现场演唱这些人的歌，因为他们都是我喜欢的歌手。哎呀，他们去了，希望林子祥能够长寿啊！好主意。究竟林子祥能不能满足蝈蝈这个要求呢？本周六广州体育馆林子祥个人演唱会非常的值得期待。好的，我们一起期待吧。